1杯鲜奶油，1茶匙香草精。移到炉子上，用中小火，看边边有起小泡泡，然后看一下这锅底就预热差不多了，这时候可以差不多拿起来。1/4杯的糖。 把它搅匀，泡沫把它撇掉。用干净的纸巾漂掉上面的泡沫。25 minutes. It looks pretty good. 把布丁从烤箱取出后，让它放在桌上大约10分钟。Mulberry, raspberry, blackberry, peppermint, all from our garden.